声讯捕捉到的信号源没有再继续移动了，有发现什么人吗？ ¡Mira!
没事。 生生不息。没事，你好，你是新来的吧？我叫王泽，他是常高明。的确是这样，这也是我们这次出来的目的。但是。 在即将抵达信号点位置的时候，我们的频波被人为干扰了，又遇到了不知道从哪里来的敏行虫。敏行虫移动灵活，进攻又极其凶猛，我们被牵制住了。再次连回声讯后，信号消失了。当务之急，我们要先想办法回藏身所。我知道这附近有处生桥曾经部署的撤离点。 但太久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激活。要去那里，必须穿过前面那扇铁网门，但门从里面锁住了，得想个办法从另一侧打开。从商铺进去，应该可以绕到另一边，里头是打通的。嗯，你要小心，商铺里面可能还有异种。 撤离点在这边，跟我来，去小区大门。 穿过天网下的破洞，撤离点就在小区里边。
蹲下，掩在草丛中，一直走到底。蹲下，躲在草丛里走。迷雾附近的异种格外凶猛。进了，被这雾碰上就糟了。我们继续躲在这儿不是办法。队长，你们先走。陈公明，来啊，来啊！别愣着，走。放心，高明不会有事。不好，这边还有一种，快跑，继续跑，马上就要到撤离点了。这是过去生桥的老设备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用。这小子一向命大，他不会有事。已经不碍事了，找到高明要紧。你刚加入生桥不久吧？有什么不懂的都可以问我。你的情况我听说了，我知道你这次执行任务是为了什么，但很遗憾，我怀疑这次频波信号被干扰是人为的，对方察觉到自己暴露了。毕竟共生者习惯了藏在夹缝里。这件事等我们找到高明再跟周医生从长计议。
第一次见吧。生桥一直用这种法子来传送一些重要物资和秘密邮件。这里离我们当初分开的地方不远，跟着通讯仪的讯号指示找找看。都是在这避难的人琢磨出来的玩意儿，土法子，但是管用。是高明的通讯仪，到下面看看去，他很有可能还躲在附近。小心，一个一个处理掉，好几个一起围上来，可就麻烦了。
有点不对劲，这工人身上居然有霰弹枪。这俩燃烧瓶拿着，试试用燃烧瓶把前面几个异种解决了吧，子弹得省着用。Thank you.
silhouette. I'm getting stronger, step by step.